我是恶人，为了永不得救，却努力想活得更久的恶人。我好端端的侯门小姐，一出生便让你们弄得母子分离。看你们的脸色活着，想我失去记忆，我就得如一张白纸一般任你们涂抹。你明知道我待你是怎样的心意，而不失于半丝的怜悯。 既然命运如此安排，又何必枉费心机？我们之前什么都没有过。他曾经是爱你的，而今他忘掉了一切，唯独没有忘记爱你，是我不好，自以为是的安排着你的未来。这世间有一样东西，摧毁了，想重建则难如登天。可你不仅是阿远，还是小婉。 是我的小婉，你曾说过，让我们各自回到各自该回的地方。我是恶人，期盼着从孩童到少年，从少年到白头，都能跟你相守相依的恶人，像我这样的恶人，你还要不要？阿远不愿意，可是风眠晚说，他只愿公子。